2025年初以来，受经济转弱和关税政策冲击影响，标普500和纳斯达克指数分别回调17.4%和22.3%，已接近技术性熊市边缘。从历史数据来看，美股熊市与经济衰退存在较强相关性。1929年以来的14轮熊市中，有11轮后续都出现了经济衰退。当前市场特别关注美股下跌可能产生的财富效应影响。研究表明：1. 高收入群体收入前20%贡献了美国39%的消费支出；2. 该群体45.6%的资产配置于权益市场。3. 股市每下跌20%，可能拖累经济增速约1个百分点。本次市场调整的特殊性在于，其主要驱动因素为贸易政策不确定性。分析师指出，判断经济是否步入衰退，需要重点关注3个指标：关税政策的后续演变、金融体系的稳定性以及劳动力市场状况。其中失业率被视为最关键的风向标。需要提醒的是，当前市场环境仍存在多重不确定性，包括地缘政治风险、美联储政策转向等潜在影响因素。投资者需保持理性，密切关注基本面变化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觉得这次美股暴跌会引发经济危机吗？现在这个行情，你是准备抄底还是赶紧跑路？特朗普这么折腾到底靠不靠谱？快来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。